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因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驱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缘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曾经未真魔，今日分明虚。可惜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身。有人不肯认清真，只在根源佛所应。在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常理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见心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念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摧骨刚冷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无因机，终不令。三生四智体中缘，六解八解六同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跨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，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蛟龙遁入不思议。观二眼是功德，此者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慈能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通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是却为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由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畅谈谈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难等佛，多解成为人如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饮幽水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
去即安居，时潇洒，即觉了，不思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思生天福，有如仰见胜虚空，是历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意。降龙波，解呼吸，两孤金环，名利利，不是标行虚是此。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。其是如来真实相，心净明，悉无碍。或然迎彻周沙界，万象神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豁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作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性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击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万象龙翔处，塔论无边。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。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禅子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苍然，密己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末得。莫实说实末，大师门开无庸舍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勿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教潮汐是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7天记。
法东流入此途，菩提